大脚星讯息，这就是你们当前正在做出的转变。你们好，我们是大脚星理事会，我们很高兴与大家联系。我们非常尊重整个人类集体，我们也尊重你们每个个体。我们看到你们不得不从这个宇宙中最高振动的疆域走出多远，才能给源头能量，你们在任何给定的时间所拥有的体验。记住，你们跟你们在集体经验的那个源头是一回事。我们并不打算给你们留下这样的印象，源头能量是一个在你们之外的存在，或者源头能量与你们是分开的。然而，当我们向你们讲话时，我们也明白你们正在从人类的视角接收我们给你们的信息。我们只是想让你们明白，你们所拥有的每一次体验都服务于更伟大、更高的利益，比你们用五种感官所能感知到的，或用你们的物质性头脑所能理解的更大、更高。现在是你们所有人以同样的方式互相尊重的时候了，这种尊重将提高地球上和所有人类当中的意识水平。我们知道，你们可以看看你们的世界，看看在你们的世界里运作的其他人，你们会有各种各样的想法，为什么会发生这样或那样的事情，为什么这个人会那样做或那样说。无论是什么，无论某个人用他的自由意志去说或做什么，我们所有人的整体，也就是源头，正在受益。作为人类，保持和平相处是件难事，因为你们要在那里体验太多的痛苦，太多深层和黑暗的情绪。你们很难理解某件事，有可能为服务于所有人，或者它是为了最伟大、最高的利益而服务的。我们试图给你们的是一个在高于你们物质头脑认知的水平上会引起共鸣的信息，因为我们知道超越头脑、超越五种感觉，并进入你们自己的无限和永恒是多么重要。你们可以尽你们最大的努力，从你们当前生活里的每一种情况中退一步，从你们对世界的看法中退一步，转而从一个更高的视角来看待这一切。对于你们这些觉醒了的人来说，你们总是有这样一个选择项。当你们运用你们的自由去对任何事物持有一个更高的视角时，你们不仅改变了自己，也改变了你们所观察的事物。你们不能不成为一个影响者，因为你们想到的每一个念头，你们感受到的每一种情绪，你们持有的每一个意图，都会影响整个存在。因此，你们在那里是要成为你们想成为的有影响力的人，并且尽可能对人类产生最大的影响。我们正在告诉你们的是，当你们认识到一切都在服务于源头，服务于我们所有人都是的那个存在，你们就正在对你们是其中一份子的集体意识产生巨大的影响。时候到了，你们所有人要去制造那种影响，去产生那种影响力，去相信你们在地球上的每一次呼吸都在移动意识的指针。时候到了，让你们的影响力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大。时候到了，你们要认识到，转变你们的视角，一切就都随之而变。这就是我们一直想要帮助你们的事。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与人类的伙伴关系让我们如此满意。我们知道你们正在做出这些转变，我们看到了连锁反应，我们对我们此时此刻在地球上所见证的一切感到非常高兴。我们是大脚星理事会，我们很高兴与你们联系。